知先求知，关注我哋话你知。Hello， 大家好，我系 Shana。惠州犀利啊！港汕高铁马上就要通车，惠州新开四个站，30分钟直达广深，每日有8条高铁、24班嘅巴士往返香港市区，惠州嘅旅游经济即将迎来大爆发，快啲同 Shana 一齐嚟了解一下呢条最新嘅湾区资讯啦！咁港汕高铁咧，终于就要建成，马上就要开通啦！就在8月尾，港汕高铁开出了首趟的试运行列车，港汕高铁预计将在9月23号试运行的。这一条建设了6年的高铁线路终于迎来开通了，途经广州、惠州、汕头，主线共设8座新车站，新塘站、增城站、罗浮山站、博罗站、惠州南站、惠东站、深汕站、汕尾站，时速350公里，线路的全长是202公里，总投资有432亿咁多。从广州到汕尾只需要50分钟，从惠州的市中心到广州的新塘半小时，到深汕合作区都是半小时。所以今日的重点咧 ，Shana 就同大家介绍一下惠州新开的四个车站。一条高铁线一共8个车站，惠州就占了一半。另外啦，据资料显示，港汕高铁的惠州段总投资是228.6亿，占了项目的全部投资一大半，真是够晒豪气啊！首先啦，惠城区惠州南站又叫惠阳站，是港汕铁路沿线新建站点中最大的一个车站，亦都是惠州核心区综合交通枢纽中心。第二，罗浮山站是位于惠州市的博罗县长宁镇，占地的规模是8500平方米。第三是博罗站，是位于惠州市博罗县西南侧7.5公里处，总的建筑面积是80,000平方米，设计最高聚集的人数为800人。第四是惠东站，又叫惠东南站，位于惠州市的惠东县。目前惠州南站以及惠东站都是以前就有的车站了，在本次的项目当中做了改扩建等等的工程，罗浮山站以及博罗站都是新建的车站。惠州有关的部门为了方便市民的出行，都规划了18条的交通线路，共计322台的车辆，连通广汕高铁罗浮山站、博罗站、惠州南站、惠东站，所以说市民出行都是十分之方便。其实呢，从惠州往返香港同样是很方便的。从4月1号起，惠州每日将有9趟的高铁是直达香港的，市民可以从惠州北站、惠州南站（现更名为惠阳站）、惠东站（现更名为惠东南站）上车。惠州往香港的方向共计就是8个班次，从早上的12点至到晚上的9点。香港往惠州的方向有10个班次，从早上的7点至到晚上的6点。此外，如果想坐巴士往返香港的市民都有几个站点可以提供选择的。站点都是位于惠城区的，大家可以前往惠州城市候机楼、康帝酒店、金轮酒店站点购票乘车，优惠的价格单程就是80元，市区到莲塘口岸仅需60元。咁从市区东平的惠州城市候机楼发车，沿线是途经以上两个酒店啦，然之后经莲塘口岸到香港沙田、尖沙咀、麻油地，每日往返24班，其中惠州城市候机楼发车每日是10班，到莲塘口岸大约是1小时15分钟，到尖沙咀大约是2小时15分钟，所以话惠州而家上落香港真的很方便噶。值得一提的是，港汕高铁一旦建成通车，广州、汕头等多地区过来惠州的交通时间就大大缩短，惠州沿线的旅游景点例如罗浮山等都将会对外地的游客产生巨大的吸引力，从而增加人口的流动，为当地带来数十万人的就业、物流、运输、餐饮等等行业的发展。当前湾区的交通便利度真的越来越高了，如果你都想在湾区置业、投资或者是养老定居，一定要来联系我们。好了，以上就是本期的湾区头条的所有内容，如果你对我们的节目感兴趣的话，记得用手指 follow 我们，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